去，永远不回来。一生所爱是我最喜欢的几首歌其中的一首，原因是《大话西游》这个电影影响了我这一代人的情怀。这一次呢，我把《一生所爱》和《焚心以火》这两首歌放在了一起，做了一个全新的改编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但会再开我第一次听第一首歌的时候，歌词里面有一句写就是黑色肌肤给它的意义。我这首歌词令我觉得很感慨，同时间我也觉得很 powerful， because I'm actually proud of who I am and how I look。黑色肌肤给它的意义是一生奉献，肤色斗争中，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我爸以前经常放这首歌，所以我每次听到的时候都觉得非常温馨。The song makes you think of two lovers who are still in love having to break up, and that sadness really got me. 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我们在明天都随时有可能失去自己身边的朋友跟亲人，所以我在这里想鼓励大家说出对他们想说出的话，珍惜眼前人。清晨时分走出你家的巷口，看着昨天擦肩而过，未熄灭的街灯问我到底告别。哦，你何止。当我第一次听到《情人》呢首歌的时候，个画面好深刻，同埋个歌词 melody 都好有意思。其中首歌有讲到等待同人，我觉得呢句歌词令我觉得特别有共鸣。呢首歌令我想起陪伴咗我好多年的宠物，无论喜与悲，佢都同我一起分享。虽然他们现在走了，但是我都会很挂着，很挂着他们的。星犹如天空的小斑点，就是这句歌词画出来的画面实在太漂亮了，我就是被这个咁靓的歌词和这个旋律感动到，令到我更加容易去投入去演绎，希望大家会中意。沉默地笑，仍是每夜，仍是这一首歌是很有难度和挑战性。我甘心将空虚中的一切都交托在这首歌，因为它的高音和节奏又快，所以唱好佢咧就一啲都唔容易嘅，但系我相信我自己系可以做得到。那些年，这些歌精选歌曲大赛将于7月29日，于 John Bassett Theatre 大多士会议中心隆重举行。